环境不错哈。准备好了吗？下车。今天哈、没有去田寮，我们今天去玩哈，在那个新化休息站这里吃下早餐，也有点饿了，走。吃完早餐了，我们今天的行程去苗栗哈，因为今天没有要去田寮，今天带小孩去苗栗玩一下哈。现在有点下雨，我们准备要上车了。高拐一号，高拐二号，来，这个是高拐二号，两个站在一起看看谁比较高，啊，快点，好，口罩戴起来，来走，我们出发，走，早餐没有吃完哦，来拿好，好走。有点下雨，用跑的。我们现在上车了哈，准备出发苗栗。今天下雨。哥哥，来打招呼。高拐一号，高拐二号。啊，吃饱早餐了，准备一下。吃吃喝喝吃饱了。下雨天出来玩哦，还不是很好呢哈，现在天黑麻麻的。弟弟刚刚没有吃早餐哦，等一下不要让你去玩哦啊！我有这个高拐二号哦，九月份准备读国小一年级了。哎，不要这样哦。然后高拐一号的话是二年级，对不对？嗯。你要喝就快点喝完放好，因为等一下要开车了就不行这样子走来走去哦，要做好扣安全带哦。每年的我看五六七八。月份的话我们是比较稍微有点时间啦，这个时候我们就稍微抽个空找 一点时间，就带两个小朋友出去稍微玩一下，因为冬天的时候、我们都会比较忙，因为种那个四季豆、种那个、每天都要采，都很忙，所以有空的时候都会带他们出来玩一下。男儿今天还有空穿了战袍，这个像窗帘一样的裙子、是我在大陆买的，就是好像也有快八年多了呢，就是那时候嫁来大陆的时候买的，现在还能穿哦。前面这个出入平安也是淘宝淘来的，很可爱吧。我们现在已经下交流道了，还有两分钟就到了。这个是今天晚上我们要住的酒店，这个是厦门这边哈，今天人还蛮多的，估计这些人也是跟我们一样，今天还有礼拜一让小朋友请假，然后带他们出来玩。啊，我换好了，来，东西先放沙发上面，高拐一号、二号。还要等一下，不要用，还要等爸爸回来，可以搬入住了。前面有一个娃娃很可爱，那两只小蝌蚪说要拍一下照片。弟弟那个是什么？郑涵，哎，小心你撞到头、那个是小黄鸭吗？是鸭鸭。这样哦，你怎么知道？啊？这里。它有写有哦，我都没有注意看呢。这个，这酒店好像看了不错，环境还蛮好。旁边那边好像是要吃早餐的地方。这个是我们今天晚上要住的酒店。这有冰箱。这边是水，还有小冰箱。这边的话是厕所、浴室。哎，还不错哈、姐姐哈、然后这里面还有一个大浴缸。哎，大浴缸。
好，这是两张大床。我们可能会把它连在一起。对。还有一台小电视。前面还有个桌子。我的妈妈，我的袜子放哪？你脱袜子是要干什么？那要等下那个拖鞋拿上来了才可以啊。现在在排队玩这个，让他们排队就好，不要做这个，因为做了头会有点晕啊，年纪大了。现在他们玩累了，来补充一点能量。现在我们有请小学一年级的郑可欣给大家表演，挖呀挖呀挖，来，好，预备，小开始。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种特别大的种子，开特别大的花。好。